哇、哦，好辣呀！的丝娃娃。酸汤鱼蛋饺。一个大串，一个大串。妖精母女。Hey guys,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.今天要跟妈妈一起飞到贵阳贵州，然后去一个侗寨一个梯田。这是我们的屋子，这是贵州的 Softail。Day one。我们现在来到了贵阳这边最有名的小吃街，要等40分钟左右吧，晚餐。这个贵阳的丝娃娃，然后炸豆腐，还有一个冰粉，好吃吗？给老妈包一个丝娃娃，好、哦，是叫丝娃娃吗？有没有贵阳人讲一下是这么吃的吗？他是住在这里吗？ So when I got back to the hotel, they have all this set up for me. This is so cute. Good night. Cheers. 到啦。我们刚刚到达了肇兴侗寨，侗寨，肇兴侗寨。啊、哦。这当地很有名的油茶、蒸鱼。野菜，还有我最爱的番茄蛋花汤。Later。妖精母女。其实和刘亦菲之前演那个电影《有风》，有风的地方特别像，就是一个非常可爱的小村庄，然后有一些当地的美食，还有拍照呀、小吃等等，非常适合母女休闲游，所以带妈妈过来。
次回国发现中国有好多地方都没有去过，然后想一个一个打卡。而暑假就要结束了，嗯，有点小 sad。哇，它这个酸奶还可以拉丝，好神奇啊！回国发现，除了陪家人，真的还蛮重要的。很多地方就是父母，如果要是你不带他们去，他们可能一辈子就不会去了。所以趁他们还可以去的时候，就多带他们出去走一走。Good morning， 今天是我们在同寨的第二天。谢谢，就水果盘就好。哦，谢谢谢谢。随便切一点。哦，随便切，对。哦，谢谢。给你们看，今天大阴天，下雨了。来到了青岩古镇，这边有一条街，全部都是各种的小吃，有猪脚啊、臭豆腐啊，还有各种面条和凉粉儿。听说跑男有一期节目就是在青岩古镇录的。这是什么？这是雾梅，这个是树梅，哦，这个是素葡萄，可以尝一下吗？可以啊。这是什么？乌梅？这是树梅。树梅。这个是树梅，这个是雾梅。
它长在树子上的，长在树葡萄。它就是葡萄，然后比葡萄稍微要酸一点点。它